好，在我们上次呢介绍过单参数的 IRT， 我们用一个 logistic function 来代表一道试题之后呢，那我们现在要来看的是，那我这一个 logistic function 呢，是不是真的跟我观察到的资料一致呢？那这个呢，就是看我的模型 FitFit。好，所以我们现在要看的是说，诶，我造出来的这个 model， 造出来这个 model 是不是真的 fit 我的 data 呢？是 fit data 很好呢？好，那我们上次看到就是，诶，我们现在已经把每一道试题呢用一个 logistic 的 function。好，那我看到的资料是长这样哦，就是00000或者是111二元的资料。那这样子我的资料，这样我这个模型用这个模型来描述这道试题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呢？好，那我们可以用图形来看，那怎样算是好？好，我们可以做什么？我们可以把学生的能力从负3到3摊开来之后，然后我们每一段每一段给他算一个平均值，像在这一段学生他答对答错，这段学生大部分人会答错嘛，对不对？但是因为他有些有答对几率，所以他有的会答对，然后有的会答错，有没有？那我们把这些答对跟答错算出来，哦，在这一段学生他答对的几率是这里，然后呢这一段学生呢他答对的几率在这里，这一段学生呢他答对的几率在这里，这一段学生呢，哦，这段学生是什么？一半会对一半会错，有没有？所以呢有一半的人答对，有一半的人答错，有没有？所以他的几率在这里，对不对？那这一段学生呢他答对的几率在这里，这一段学生呢他答对的几率在这里，所以呢我们把学生呢分成1、2、3、4、5、6六等份，有没有？分成六份，然后分成六份之后去算出每一份他们到底答对答错的平均，然后我们就把它的线连起来。这个呢就是我们观察到的 curve。 那怎样呢就是观察到，蓝色的这一条呢就是我们模型跑出来的 curve。 那怎样算好呢？我当然就是要把观察到的 curve 跟我们蓝色的 curve 要够接近才算好，对不对？好，那这个是用图形来看，那我们有没有办法像平均数一样用一个数值来决定，诶，来观察，用一个数值来代表说是不是观察到的这个黑色的曲线跟我模型造出来的这一条蓝色的曲线是不是已经够接近了？哦，这就是我们这一个单元要讲的。好，那怎么做这件事情呢？所以够接近，所以我们就要算什么？我们就要算我们观察到的值跟它答对几率，这是我们观察到的值，对不对？然后跟什么模型算出来答对几率中间的差是不是要够小，有没有？这个 residual 是不是够小？那这一段差我们叫做残差，叫做 residual。 好，可是现在会遇到一个问题哦，这个残差会因为位置变动不一样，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观察到只会观察到的是作答反应是0还是作答反应是1，对不对？所以你看在这里残差很小，作答反应0，作答反应0，残差很小，0 0，但是这里它答对几率已经上升了，可是我到这里作答反应还是0，诶，这残差是就变大了，对不对？就像刚刚这一点，在这里呢它的作答反应不会是1啊，对不对？但是我们观察到只有答对或答错，所以你看这残差是有距离的哦。你看这里也是，诶，这个残差有没有距离很大？这个残差是距离很大，所以每一段因为我们观察到了只有0、哦、作答反应只有0跟1二元计分嘛，但是呢我们的模型是一个连续的一个代表几率值，用一个 logistic function、哦、来代表这个几率值，所以呢他们之间的距离会因为你的位置不同而变大、哦、那这样子的话它之间就没有办法做比较。那我们怎么让它可以做比较呢？诶，我们可以用一个标准化的方式来做比较。那怎么让它用标准化的方式、哦、来算出这个数值，那我们就要看一个概念叫做标准差、哦、所以我们先来看一看 variance 变异数，然后再看标准差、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呢它的答对几率很低、哦、像如果能力在这里它对上来它的答对几率是 0.05， 那它的 variance 会是什么？还记得吗？哦， variance 就是什么答对的几率乘上答错的几率，有没有？所以这个是 0.05，
那这个就是1减掉 0.05， 所以就 0.95， 所以乘起来是多少？是 0.0475。 所以呢你看哦，这答对的几率是 0.05， 所以你看如果模拟这个学生每次都进来从做这一题做10遍，对不对？那做100遍，那他应该会有5遍会是答对，其他的95次都会答错，有没有？好，假设每次学生做这一题都当作是重新开始做，所以你看这是模拟的结果，它大部分的结果都是答错，只有呢偶尔会出现一两次是答对，所以它的变异是很小的，所以它的 variance 是 0.0475， 非常的小，有没有？好，如果呢它的能力在这里，那对上来答对的几率大概是 0.4 多，像 0.43， 那 0.43 呢代表什么？代表如果我模拟这个学生做100次这一题，他有43次会答对，所以你看他有时候会答错，有时候会答对，有时候会答错，有没有？这种变异是不是很大？一下子答对，一下子又答错，一下答对，一下又答错，对不对？所以你看他的 variance 就会比较大， 0.43 乘以 0.57， 对不对？所以呢算出来是 0.2451， 有没有比前面的大，对不对？好，如果呢能力在这里，他对上来他答对的几率是 0.91 耶，那 0.91 那几乎每次都答对哦，对不对？偶尔有一两次会 miss 掉答错，但是几乎全部都答对，所以它的变异也不大。所以你会发现它在两边的变异是不大，在中间答对几率一半一半的时候，那个变异是最大的。所以你可以算一下，这 0.91 乘以 0.09、所以它的 variance 也不大、0.0819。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把它的标准差算出来，那标准差呢是为了让它的单位一致，我们就可以把它画在上面，画一个 arrow bar chart， 然后我们就把变异数开根号，然后开完根号之后我们就把它画出来，所以你会看到在两端它的变异是不大，对不对？在两边你看这边的标准差都算小，对不对？但在中间就不一样咯，在中间它的震荡就很大，对不对？也就是说一下子就会跑到 1， 一下就会跑到 0， 记得我们是二元积分哦，所以它只有1或0这两种选择。好，所以呢当我的 item 呢我的 item 的难度很接近学生能力的时候，有没有？这一题试题的难度在哪里还记得吗？ 0.5 对过来，所以试题的难度在这里是0、因为这我设定好的。当我学生的能力很接近试题难度的时候，它的变化是非常大的，它的 variance 是相对是很大的。好，但是呢如果呢你的什么像这一题它的难度在这里，对不对？如果你的学生呢他是 off target， off target 就是这一题对他而言可能太简单或者太难、太简单或者是太难都叫 off target。好，假设这一题对他而言太简单，那学生的能力是不是就在这里，对不对？好，学生的能力 theta 就在这里，所以你看他在这边的变异是不大的，有没有？那如果对另外一个学生呢是太难，太难的话呢表示这个学生的能力应该在这里，他的变异也是不大的，他的 variance 也是不大的，标准差也不大。好，所以呢我们刚刚讲中间这个差比较大，这个标准差也大哦，所以我就可以用什么？用它来算标准化的分数，好，所以我就可以得到一个标准化的 residual， 然后用这个 residual 来做比较。好，所以你看像这个点减掉它的期望值的答对的几率，那减下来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 residual， 对不对？好，这是模型算出来的，这是观察到的。好，这个 residual 很大，但是呢这个 variance 也这个标准差也很大，所以我们把它除上这个标准差之后呢，相对而言它就变小，就没有那么大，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就把这一段的 variance 也算出来，算完之后呢我们就把这两个相除，就可以得到我们标准化的 residual。 那这个标准化的 residual 相对而言就不会只看这个距离这么的大，对不对？好，那但是这个呢有的是大于0，像上面是大于0，那像下面这个是小于0。那如果呢我要把这整个呢这些全部加起来之后当做一个数值，就像全班的平均算出来一个平均数来代表全班，我要用一个数值来代表这个模型跟观察资料是 fit， 那我也是利用类似平均的概念，那有正有负，那加起来就会消掉了，所以这时候我们可以用绝对值或平方，那我们在这里是用平方。好，所以我们在这里考虑的是平方之后的平均，所以我们刚刚算出来是这个标准化的一个 residual， 所以我们先把它平方，
平方之后就没有正负的影响了，对不对？好，再把它平均，我们就可以用来代表这个资料 fit 的一个数值。好，那这个呢，我们叫它叫做 outfit。outfit 为什么？因为它在两边的，那在两边，左边跟右边，在两边，在左边 out 跟右边，在两边，它的那个 variance 是比较小的，它的标准差是比较小的。好，所以我们叫它叫做 outfit mean square value。那其实呢，我这也不讲 infit 啦齁，那你就会，如果你看我之前的影片就发现，如果 outfit 呢，它两边忽然间掉下来的话，那个对这个数值的影响是很大的齁。好，那我们就把它平方之后再取平均，那平方之后就可以写成上面的平方，那下面是开根号是标准差，根号就不见了，就剩下 variance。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好，假设呢这个模型是长这样。我们估出来的模型是这样，记得哦，模型的曲线一定是长这样。如果是单参数 IRT 的话，唯一的差别只差在它的 B 这个参数。单参数 IRT 是什么？我在给能力 theta 的情况底下，对不对？然后呢，答对这一题的几率可以写成1加上 exponential theta 减掉 B 分之 exponential theta 减掉 B。所以它唯一的参数就是谁？唯一的参数就是这个 B， 就是这个 B。所以呢，它的图形永远都长一样，只是什么？只是它可能会向右移动 ，B 大一点，对不对？或者向左移动 ，B 小一点，这样可以吗？好，所以它的图形一定是长这样。我不管给你什么样的资料，它就一定跑出这个图形出来。所以我要知道说它到底 fit 还是不 fit。好，例如我给这样的资料，它跑出来的图形还是这样子。那它的 outfit 到底会是多少？好，它这边算出来是 0.19。 那我们来看一下它是怎么做的。好， outfit 是什么？ outfit 就是算 residual， 对不对？好，所以你看哦，这里的 residual， 这个是 residual， 然后呢你要除以谁？除以我们的标准差，对不对？我记得，所以标准差在哪里呢？是不是就这一段？诶，还要过去哦。为什么？因为你看这一段比较长，对不对？所以这里标准差是这样哦，所以它每次占这个标准差的比例都比较小，都零点多，对不对？所以这每一段都零点多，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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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零点多，全部都是零点多。你看，包括到一的时候也是零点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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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是零点多。哦，所以它的 outfit 算出来值呢，就会平均起来之后就会是零点多。所以你看它的 outfit 呢，很接近零。那 outfit， 所以像这种情况底下，就是呢，从某一个点开始，能力全部都答错；从某一个点开始之以上，能力强的全部都答对。哦，那这个 outfit 会非常接近零。但是 outfit 接近零，它是代表不 fit 哦。你看这个图形呢，在这里是不 fit， 因为在中间答对的几率应该一半一半，对不对？所以有的应该会答错，有的是答对。可是你发现，从这个点过来之后全部都答对，从这个点过去之后全部都答错，中间竟然没有答对答错，对不对？所以其实 outfit 是 0.19， 不代表它 fit。 好，那但是呢，这种虽然不 fit， 但是这种是好题目，你要记起来哦，要是好题目。为什么？因为它从某一个值以下都答错，某个值以上都答对，所以它的鉴别度很高。好，像这个，这个是把图形画出来，这一条蓝色就是模型跑出来的，这一个呢黑色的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真实观察的资料，把它分成六等份之后，每一等份的通过率把它算出来之后粘起来的。你们看到它的什么？它下面能力低的人呢，能力低的人他答对的几率比模型估出来的来得更低，对不对？能力高的人呢，比模型估出来的答对的几率比模型估出来来的更高，有没有？所以这一种呢，它的鉴别度是更好的。好，鉴别，也就是过了这个点之后，几乎答对的几率更高；过了这个点之后，答对的几率越低。好，所以这种鉴别度是更好的。那这种图形呢，在二参的时候就可以解决了，因为二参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改变这一个的曲率，好，这个 logistic function 的曲率，那它就会 fit 了。好，所以在单参的时候，因为我们只有难度参数 B 哦，所以它不会去调整这个模型的曲率，所以像这种它是没有办法 fit 的啊。好，那这种情况呢，我们叫它叫做 overfit 哦，叫 overfit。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那这个例子是什么？这个例子是说
过了西塔小于零的时候都答对了，能力比零高的时候都答错了。那这种很奇怪嘛，能力高的会答错这一题，能力低的竟然会答对这一题，对不对？好，但是你跑出来的图形还是长这样子哦，因为我们的 logistic function 就是长这样子，唯一不一样就是向右平移或向左平移而已哦，但是它的图形又长这样。那长这样很明显不对嘛，我们观察到的一定不是长这样，对不对？哦，观察到的反而是什么？反而是诶，应该要这样才对，对不对？哦，所以呢它是完全不 fit。 那完全不 fit 的时候，你看它的 outfit 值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大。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它会非常非常的大。它的算什么？它算的是 residual 除以这个标准差，有没有？哦，这个比例比起来大多了，对不对？哦，这一段的值除以这一段，哦，那就大于大非常多，有没有？那这一段也是大很多，对不对？所以每一段都超过一，而且超过非常的多哦，所以它的 outfit 的值会非常非常大。这边也是哦，你看 residual 除以这一段，对不对？哦，也是大非常多哦。好，那这个呢 outfit 它的值就会是 36.08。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一个例子，这个是真实模型跑出来的资料哦，然后呢这个是观察到的值。那你会发现什么？哦，能力比较低的学生观察到的比模型跑出来的几率还得更高，能力比较高的学生他答对的几率竟然比模型估出来来得更低哦，有没有？哦，所以这种呢 outfit 呢，这种是没有那么 fit， 但这个也蛮 fit 的 1.31 而已哦。但是刚刚你看一个 case， 那这种情况我们叫做 underfit， underfit。 好，那如果你的值这么大你就要注意了，这么大代表这个题目不是很好，所以等一下后面会给你一个范围，如果你超过某一个范围之后呢，我们这个题目原则上是不要的，就是要把它删掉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比较正常的应该是像这样，就是在中间这个点呢，它会什么？它会有的答对，会有的答错。中间这边呢，就是呢当你的几率是 0.5 左右的时候呢，它应该会有些答对有些答错，会这样震荡、哦、那这种是比较 fit 的状况。那你看这里算出来 outfit 是 0.98， 诶，蛮接近1的、哦、所以它告诉你说、如果很接近1的话就代表它很 fit、哦、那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这个呢会比较 fit。 你看这里这个 residual 这边是0、哦、这边很接近0，没什么问题，对不对？好，但是到这里的时候，你看到这边的时候呢，诶，这个会小，对不对？诶，但是这个呢会大于多少？这个如果是算的是这里这一段是 residual 残差除以标准差，对不对？所以这一段大于一。但是这边呢 residual 除以什么？除以你的标准差，是不是这么长，对不对？哦，所以它会小于一。所以呢有些会大于一，有些会小于一，有些大于一，有些会小于一，对不对？哦，所以加起来取平均之后呢，诶，它就会放大概接近1的位置。你看这个大于1，哦，你看这边就小于1，对不对？好、哦，所以在这边的时候呢，有些会大，有些会小。但是如果你在两边的话，就没什么问题。哦，两边的话一定都是小于1，对不对？好，那这个就是 fit 的结果，这条是一个很 fit 的曲线，有没有？这一条呢是观察到的啊，这一条是蓝色是模型跑出来的，黑色是我们把能力分成六份之后呢，每一份的平均粘出来的。好，粘起来之后你会发现，诶，这两个贴得很近，那贴得很近的话呢，它的 outfit 就会很接近 1.03。 所以这一种呢是非常 fit 的题目、哦、就是模拟出来的这个曲线、哦、模型跑出来这个曲线跟真实的资料、哦、是观察到的资料是很一致的。所以呢我们这边有一个准则、哦、这个准则你可以看这个地方、哦、或者看 Winstep 里面有写。好，那它有一个 MNSQ 的判断准则。那判断准则第一个，它如果太大，大于2，那这个试题不好的、哦、就像刚刚看到的这一种很大，如果能力低的都答错的比较多、哦、能力低答对的比较多，能力高答错比较多，诶，那就跟模型就不 fit 啦，对不对？哦、所以如果它大于2，试题会扭曲或者破坏测量系统，降低测量的价值、哦、所以这种题目就不要。好，那如果呢你的程度大概是在 1.5 到 2.0， 所以刚刚那个 1.1 点多少 1 点，刚刚这里有一个
虽然它没有那么 fit 1.31， 但是可以的哦，这题目是可以的哦，它没有大于2哦，所以它大概 1.31 还在这里，对不对？如果在 1.5 到 2.0 之间而已，试题对整体测量而言虽然不是非常的良好，但是还可以接受。好，再来是在，如果是在1附近，在 0.5 到 1.5 之间，哦，这个是好试题，所以该试题对整体的测量有建设性的哦，因为它很 fit， 对潜在能力的估计它有提供有用的讯息哦，因为它非常的 fit 哦。好，但是呢有一种情况呢，就是第一种情况，在这里，第一种情况在这边有没有？好，这种情况的话呢，它已经低于多少 ?0.5 了，对不对？低于 0.5， 但是呢它其实它鉴别度应该是什么更高的，有没有？好，它鉴别度应该更高的，这个如果用二参来模拟的时候它就会非常的 fit 哈。所以它如果小于0的话，代表该试题对整体测量的效率较低，但是仍然可以接受。那效率低的原因是因为我的模型设计它只能改变 B， 它不可以改变斜率，对不对？好，所以对这个它对估计那个模型估出来其实跟原始干扰道资料是不符合的，但是呢这种题目是很好，这种题目不能够说它不好哦，而且有时候是很好的题目哦，所以你要比较注意的是这一个。如果呢你的 MMSQ 呢虽然不 fit， 但是它小于 0.5， 那这种题目是不能删的。但是以上的上面这一些呢哦，这个就可以考虑要去修正哦，特别是大于2的我们就要把它删除。好，那谢谢你的聆听。